前期欢乐谷当 NPC，直播给你们画一个小精灵专家。行，今天在高铁上挑战奇葩吃播。这一秒虾米一般的味道。广东的朋友们看过来呀，送来这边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广东的朋友爱上你。尝啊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你是哪里人啊？重庆的。哦，重庆呀！川渝的朋友们有福了，豆腐脑儿、汤、马叉。豆腐脑不是咸的吗？豆腐脑必须是咸的。哇！你是哪人？北京人。我有一个东西很可爱，奶油。你别说，还挺好吃。姐，你应该来吃我姐。你账号叫什么？要不要互关一下？我早就关注你了吗？啊？程程。